欢迎来到玩家聊天室。今天呢，我请到了一位正在环球航海比赛的凯迪，先请凯迪跟大家打个招呼，然后自我嗯，介绍一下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凯迪，凯迪拉克的凯迪，现在正在一条帆船上环球航海，现在已经进行了6个月，差不多2万多海里。那下个月初就会到我们中国青岛了，算是完成了一半的航行了。整个比赛是持续要1年时间吗？这是我现在正在参加的是，应该是世界上里程数最长的，环球帆船比赛，所以一共是11个月的时间，跨过4万海里的6个大洲。这个比赛的名字叫克里伯环球帆船赛，是由英国来举办的。今年呢有10条帆船参赛，中国的青岛号是唯一的一条中国参赛船，所以我现在就在青岛号上。那我有个问题，就是你为什么想去航海呢？就是怎么喜欢上航海的？哦，是因为我是一个很喜欢旅游的人，所嗯以差不多在25岁的时候，我去了50多个国家，然后也去了南极，然后也嗯爬了乞力马扎罗，就是非洲最高峰，基嗯本上是把我的旅行清单上想去的地方都去过了。所以我那嗯个时候就跟朋友吃火锅聊天的时候聊到这个话题，我说环游世界的梦想我差不多也算完成了。那嗯我不知道我后面该干点什么，就是再找点什么新的爱好。然后我朋友也是一个天马行空的人，他说，哎，你可以学一下开帆船，那帆船航海嘛，还是一个挺小众的爱好，这样你就嗯可以解锁一下这个地球上70%的未知的领域，就嗯不要只探索大陆，你也可以探索一下海洋。这嗯是我当时就觉得哇，这个想法好酷啊！然后我就大概花了2、3年的时间去学帆船，然后找到了一些跟我一样挺喜欢玩帆船的搭子，嗯嗯，然后我们也敢想敢做的开帆船去了西沙群岛，后来的时候还穿越了马六甲海峡，然后也去克罗地亚，就是地中海啊什么嗯那边，就是租帆船自己玩儿。那个时候也是在帆船上喝了酒，跟朋友吹牛说，我们列个计划，2年之内我们要开帆船跨越大西洋，不拉不拉。包括当时的时候还会有想法说，我们要在加勒比海买一条帆船，然后把嗯它开到那个合恩角，就嗯是因为过了合恩角就是南极了嘛。就是有一些朋友当时听起来觉得很离谱的想法，嗯但是我当时说那个话的时候是很认真的，在一步一步的做。嗯就是第1年学船，第2年就是国内长航，第3年，马六甲，第4年嗯克罗地亚。嗯克罗地亚结束之后，刚好就看到了克里伯帆船环球赛的青岛号的大使船员的招募，嗯然后我觉得 OK，那我的梦想可能要实现了，我要嗯。登上青岛号，然后来实现跨洋的航海。